我发现台湾的中小企业非常辛苦，都是代工为主，不太赚钱。我一定要去找到一个 solution， 能够帮台湾的产业升级，帮台湾的产业改变宿命。回到台湾，全部一无所有，全部零啊 ！ABC 业也没有人知道什么叫 ABC 业，因为刚发展嘛，产业界就不用讲有没有做了。那这个在这个荒地里面，这怎么办啊？我就开始设计，自己去设计，所有自己设表单制度。我认为这个就是苗，他就跟着我一步一脚印的。因为他每次老板都问我说：“那老师，你来帮我种这些，做 ABC 嘛好了，那有什么代价？”我说不用代价，你只要给我那个果实就好了。所以我的研究变成台湾本土的研究，具国际影响力，因为国际做不到的。美国，尤其美国在恩农案以后，就是除了 Stanford、哈佛这教授能进到产业界以外，大部分没有机会。所以美国现在管块的发展是下滑的。我们现在已经在建 database， 我建了以后，请他们都来欧洲、亚洲、美国都来做我们的研究。我自己在看，慢慢会形成一个 ecosystem。那慢慢以政大为核心来开拓这个管理会计到全世界。对，我自己的梦想是在规划这样的事情。台湾人既善良又诚实又努力，可是我们没赚到我们该赚的利润，这是我看到的第一个问题。第二件事情是我看到台湾都是代工，很多成本迷失，经济不好的时候一直砍成本砍掉，砍了以后竞争力下滑，没有竞争力了。还有呢，就是说我们有很多隐藏成本，例如我们的存货那么多，你要很多成本啊，增加起来你根本不赚钱。所以我把成本跟品质跟价值通通结合在一起，就是变成衍生的一个 A 链的制度，就解决成本、利润、价值的短期、长期的问题。管理会计本身对产业界非常有贡献，可是它这个贡献如果你不做到跟科技的接轨，一定没有什么贡献。因为我不懂 IT， 那我们就有一群先懂 IT， 他就分4个层级的人来跟我 dialogue， 但是通通一起开会。就是我懂 ABM 嘛，我第一阶、第二阶的人就是懂我的东西的顾问，他们也是不懂 IT， 但是他懂我的语言的。第3种人呢，就是他懂IT 语言的管会顾问。第4阶呢才是 IT 人员。我 IT 这些东西以后，很不可思议的事情发生了。像现在美国有2个公司，他们叫我们去做 ABM， 对，还有芝加哥有一些产业开始要做，还有亚洲，还有未来的新南向这些企业也会慢慢跟个国家政策走。你如果要做管会，我觉得第一要务是你要有兴趣。你要做成功，绝对不是现成 database 能够做成功的，因为你的现成 database 是全世界都在用，做不了成功。第二件事情是你真的要能够很多学科的整合，所以要非常有兴趣，能够开拓视野。第3个必备条件，我觉得他一定要听得懂实务人的声音。硕士班的训练是这样，他又要把实务的知识转换成理论的东西，这就是非常困难。所以我现在在建构的也是让我的学生能够懂实务的声音，进到课堂做 field study 的，这样他可以跟产业界快点接轨，知道产业界的语言，能够帮产业界解决问题。好，那这些人出社会就非常有竞争力。如果博士班，我会带着我的合作国际学者跟着一起做，所以我让我的学生能够有国际的思维，不要听我的而已。因为我认为一个老师是有限的，我的能力有限，但是国际学者他会带着更多边的人来。我是为了培养我的博士班变成国际学者，我会创造各种机会，或是像说我们7月份到墨尔本大学去，我就让我的所有学生得去，甚至我毕业的学生，他们都还没有升教授的，还在副教授的助理叫我说你就去嘛，这样他的视野才会广。因为我是因为这样才改变视野的，所以我就以我的受惠的方式教他们往这个地方走。
一个学者要走入国际，他必备条件是学术研究要很强。对，你不强哦，没有办法，别人不会相信你。像我做产学，我还很知道我要做的是学术研究，所以我的研究是用产学东西 data 来做学术研究，一定要证明你的学术研究具国际顶级期刊的竞争力。所以我现在想要解决的问题是产生亚洲为核心的理论基础出来。我认为现在有机会的是成本跟 ESG 的关系，非常可能就会有突破点，可以算 ESG 的，已经可以算出来，可以解决那个计算的问题，可以解决漂绿的问题。我觉得学问研究的本质是贡献人类，我觉得是带给人类幸福繁荣。繁荣的必备条件是要善良，要利他共赢，让广快带给人类，带给台湾的人民最大的幸福跟快乐。